开台天后宫迁建到现址已经有58栋，经过多年，建物已经有老旧，庙内外建筑雕造也拢有破损，庙内嘛有坐侪老户，才互庙方有装修念头。18日下晡中秋动土仪式，天后宫邀请安平地区10间角头庙宇代表参与，共同见证。仪式由天后宫总干事林国明代表主委罗友礼来主持。10角头种保护，安平全境种善事，大家平安又顺事。天后宫大富大荣耀啊！大好大业，大富金平。伫民国80年的时阵，有经过了自容，有小可咧倒落去整修，但是即马顶管吼，拢已经漏水啊，落着雨，外口落大雨，内底落小雨，一个经验吼，拢会落下来，对着安尼信众，对着安尼游客的安全，相当的唔好，对安妈祖来讲，吼嘛是足不敬啦，吼，所以按这个管理委员会的决议讲安尼吼应该爱来这个整修啊，所以请示着妈祖的圣杯吼，妈祖意思讲今年今年动土，今年动土典礼，动土典礼就是伫安尼11月18日落新时要来动土，动土了后，就开始来筹募这个安尼讲重修委员会对外来模范来修整着安平开泰天后宫的这个庙式。动土仪式过程由安平道长王宏儒带领全体参与者进行。仪式最后由林国明摕着已经过火的金坎仔挡庙内5个方位的地方，代表动土。未来将正日正式整修的工程。记者张秀仪采访报道。